每次剪輯影片，你還在手動拉關鍵幀做轉場嗎？試試這套專為達芬奇打造的轉場庫，內含超過4000多種視覺轉場加音效，直接幫你省下大把後製時間。它最大亮點是支援自動尺寸調整，無論剪輯橫屏還是短影音豎屏，都能自動精準匹配畫面，而且不需要安裝任何第三方插件。渲染過程非常流暢，重點是還直接附贈100多種音效素材，讓你畫面跟聽覺一次搞定，連顏色細節也能自由修改。如果你經常需要大量出片，這套工具絕對能幫你大幅提升效率。想了解更多，都幫整理在菜單裡了，打開就能看。想要嗎？全都整理在菜单裡了，快去看看。